Hello， 我是乌龟，今天要跟各位分享一下部落战的精彩进攻。这一次我们开的是二十人战，那我们前几场先来跟各位分享一个九本阵型，用不同的打法去破解它。我们先来看看第一场，这是由晴儿他所带来的进攻。晴儿他带的部队配置是四颗石头的石珠流，他先在一点外侧，还有靠近十一点的外侧下出了各一颗石头，后面跟上了法师轻鞭，然后第三颗与第四颗石头分别是下在靠近十二点的外侧，然后在十二点的地方下出了女王。现在我们有一颗石头吸引了对方蛮王的攻击，我们的女王跟宝宝龙很快的就会飞过来解决对方的蛮王。在十二点这边，晴儿丢了一罐跳跳法术，让我们的石头往阵型的中间跳进去。那很快的，我们的石头在打掉这两座法师塔之后，再往前一步就可以将对方的城堡援军引出来。现在解决掉了对方的双王之后，城堡援军引出来是龙球，在这边下了一罐毒药法术，让我们后面跟上来的女王来解决对方的龙球援军。虽然带的石头数量很多，但是这一场的走位好像没有这么的顺利，没有办法有效的帮我们的女王扛住对方阵型的这些火力，所以我们的女王在靠近十二点的这边对上对方的援军的时候，就将技能给打开来了。现在已经残血，所以看起来等一下应该是没有办法活到最后。那我们的野猪部队是从三点的地方开始顺时针的点放进来，对方还剩下两座法师塔，然后在对方靠近五点的这座法师塔的地方先丢了一罐补血保护我们的野猪群，然后在靠近六点外侧的地方再下出剩下来的野猪部队。好，对方已经只剩下最后一座法师塔了，在这边再丢一罐补血法术保护我们最后的野猪，再丢一罐骷髅法术在这边骚扰对方剩下来的这些建筑物的攻击。那我们的女王刚刚的确是已经死在了靠近十点内侧的地方，最后就只能靠这些猪来帮忙收尾了。至于收尾的部分应该是没有什么问题了，我们的蛮王在四点的外侧会一路往七八点的方向走过去，而我们的野猪在打掉了最后一座电塔之后，也从九点的方向慢慢的往八点的方向倾下来，最后会跟蛮王来汇合。那在阵型中间的地方还有剩下一颗满级的石头竟然是没有爆开，可见呢这一场的石头走位不是那么的顺利。好，终究是拿下了这场三星，非常的漂亮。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场进攻。接下来我们看到的是同一个阵型，由肖邦他所带来的进攻。他带的部队配置非常的特别哦，他带了天女，再加上了女巫、武神以及野猪，然后还多带了一只天使。我们来看一下他是要打算怎么运用这样子的部队。他在靠近六点的外侧下出了女王，然后后面跟上了天使，准备要让天女自己走进去，将对方的城堡援军引出来。好，现在再往前走一步就可以将援军引出来了。现在对方的龙球援军飞了出来，但是在这边下错法术了，应该要下双毒的，但是其中一罐法术下成了跳跳，这下这罐跳跳是直接白扔了。那在这边也是直接开了技能，因为双毒没有放成功，所以龙球很快的就飞到女王的头上。那女王被迫开了技能之后，现在准备往三点的方向滑过去。接下来肖邦他还算是非常镇定的，在三点的地方继续下他的部队，他下出了天巫还有蛮王，然后让蛮王往十二点的方向清掉外围的建筑，一路走上去，然后天巫以及蓝胖部队会往四点的方向走下来跟我们的天女汇合，接下来在靠近三四点的外侧下出了女武神，在这边清掉所有外围的建筑物之后，女武神就会砍墙进去了。所以现在天女跟武神蓝胖女巫部队汇合，然后刚刚天巫的这只天使跑去补了蛮王，蛮王现在在外围开了技能帮忙清掉更多的建筑物，在阵型中间的地方丢了一罐狂暴法术，让我们的蓝胖还有女巫武神部队快速的秒掉对方核心的防御建筑，对方现在只剩下两座火箭了，然后打掉了最后一座火箭了之后，我们的天使就安全了，哇，太酷了。那接下来我们的天使就可以安全的帮我们的蓝胖还有女武神补血。野猪部队是从大约九点外侧开始点放进来，帮忙打掉靠近外侧的建筑物，哇，非常的漂亮啊！天使通通活下来，就可以帮我们的部队补回非常多的血量。现在在十点内侧这个地方丢下最后一罐补血法术，把我们野猪的血量拉回来之后，打掉对方最后这座法师塔就没有问题了。哇，漂亮啊！天使活了下来，虽然刚刚丢了一罐跳跳法术，但是最后剩下来的兵真的是超多的，非常的精彩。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场进攻。接下来的这一场还是同一个阵型，那是由死亡他所带来的一场进攻。他带的部队配置是石头女巫，再加上矿工，非常的特别。我们现在一起来看一下这场回放。死亡先在十点外侧下了一只苍蝇，帮忙清掉外围的防空盲区建筑物，然后在两点的地方下出石头，后面直接跟上一只天使，形成了天使。
这样子在后面下出来的这两只法师就有非常充裕的时间可以断掉外侧的建筑物，而且应该还可以打掉内层的建筑物。然后在靠近十一点的地方下出了一颗石头，靠近十二点的外侧则是下出了所有的女巫，还有最后一颗石头以及女王，通通都是从十二点的这个地方下进来。现在女巫法师部队解决掉了对方的双王之后，死亡在靠近十二点的地方下了一罐跳跳法术，要让石头往阵型的中间跳进去，扛住更多的火力，保护后排女王以及女巫的安全。在十点的外侧则是下出了蛮王，要提早让蛮王收掉靠近外侧的这些建筑物。对方的城堡援军现在被引了出来，是龙球援军，但是分成了两路走。死亡同时已经在十二点的外侧下出了矿工，因为两侧的外围建筑已经清得差不多了，所以矿工应该是可以往阵型的中间挖进去才对。死亡的这罐毒药是选择下在对方的这条龙还有一颗球的头上，让我们的女王赶快来解决对方的龙球援军。现在我们的手上只剩下几只野猪跟法师，还有一罐补血法术跟骷髅法术。死亡是选择这个时候在九点的外侧将两只野猪放进来，因为在这边外侧有蛮王在扛住对方建筑的攻击，同时呢在七点内侧这个地方也丢了一罐骷髅法术，所以让蛮王跟骷髅法术持续的扛住对方防御建筑的攻击，好让这两只野猪可以帮忙多敲掉一点防御建筑物。其实这两只野猪下进来的 CP 值真的是非常的高啊，打掉了超多的防御建筑的。最后手上是剩下一罐补血法术，补血法术要下给矿工使用，但是呢我始终是找不到矿工到底挖到哪去了，好像挖着挖着就死了。要玩矿工真的是很吃眼力啊，眼睛很伤，一直都找不到矿工到底是挖到哪里去。好，女王现在是开了技能，技能一开就帮忙多打掉了很多的防御建筑，所以对方最后只剩下一座电塔还有一座加农炮了。我们所剩下来的兵实在是不太多，那女王也是残血的，所以这场打的是有一点点的惊险，不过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配置，这个三星还是非常的精彩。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场进攻。最后这一场我们来看一下是由黑伦他所带来的石本三星，他带的部队配置是天女、石头、女巫、蓝胖的组合。他在靠近一点的地方下出了天女，然后在十二点的地方下出了一只宝宝龙，让这只宝宝龙帮忙打掉靠近十二点外侧的建筑物，这样子我们的天女就不会往十二点的方向滑，而是会往三点的方向前进。那一路上可以直接打掉对方的一座防空火箭，应该还可以打掉对方的女王，而且将对方的城堡援军引出来。好，现在即将要面对到对方的女王了，在这边黑伦他是直接下了一罐狂暴法术，然后再丢一罐毒药，接着对方的城堡援军引出来之后再下第二罐毒药。哇，这双毒的路线下得非常的好，直接涵盖了对方要飞过来的这个路径，非常的精彩。好，那没有问题，因为狂暴法术的作用也还在，所以应该可以顺利的解决掉对方的援军。援军解决掉了之后还可以打掉火箭，哇，非常的精彩。然后在四点的地方下了一颗石头，后面跟上了法师帮忙清边。三点的地方下一关跳跳法术，现在石头跟法师还有接下来下出来的所有部队都会往阵型的中间跳进去了。第二关跳跳法术也已经直接预丢在了前方，而我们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这一关跳跳法术是只涵盖到了可以让我们的部队跳往阵型核心的这些城墙区块，所以我们所有的部队蛮王、蓝胖跟女巫就直接跳往阵型的核心。这边下一关狂暴法术就直接秒杀了对方所有核心的防御建筑，真的是秒掉了，超快的，一两秒的时间而已，整个核心就已经被掏空了。那我们的天女是走过来跟我们的主部队会合，我们的蓝胖打掉了对方的最后一座火箭，也就是确保了我们天女的安全。现在我们手上只剩下最后几只拿来收尾用的弓箭手还有苍蝇，那我们的女王必须要独自从靠近十二点的这个地方慢慢的逆时针滑呀滑，滑到靠近六点的地方来收尾，所以现在是要跟时间赛跑了。黑伦的这一场表现很不错，下兵的节奏掌握得非常的好，尤其是在我们的天女跟主部队会合之后，配合跳跳法术跳往阵型的核心，利用狂暴秒到对方的两座火塔的这个地方，真的是特别的精彩。好，现在我们的女王准备要开技能，然后打掉对方剩下来的这些防御建筑物，还好最后的这几座防御建筑都是我们的女王可以直接隔着墙就打到的，现在顺利的拿下了这场三星，真的是非常的精彩。以上就是这次要跟大家分享的部落战精彩进攻，希望对大家会有帮助。如果你也喜欢我的影片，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哦。我们的部落现在一个礼拜打两次部落战，如果你也是对 COC 与部落战有热情的玩家，欢迎八本以上的活跃玩家们可以加入我们，一起并肩作战，一起同乐。我们下次见，拜拜。